高雄明林先生，他日前带着确诊的父母亲前往高医去看诊，但是长达了六个多小时，他才终于看完诊。过程当中，他也说自己在半夜时间看到了急诊室有妈妈抱着瘫软的婴儿在哭喊，等了两个多小时都没人来帮他，拜托医护救救他的孩子。好，这一幕让林先生说看了很心疼，纳闷现场呢，其实病人不多，怎么会没有医护可以关心？不，对此呢，高医已经说了，当晚正在处理不到一岁的重症婴儿插管，才会让大家等这么久。请民众体谅。高雄医学中心急诊室外来了不少焦急民众，家长抱着孩子安抚情绪，也有妈妈绷紧神经，因为怀中孩子发烧。为了服务患者，烈日当头，医护人员穿着层层防护衣，戴上多层口罩，全副武装。这景象是医院每天的日常。林先生录下5月28号晚间急诊室外的情况，偌大场地等待的人没有很多。当天他带着确诊父母到医院，从晚间7点等到隔天凌晨1点多，经过6个小时。时才拿到药，等待过程看到令他心碎的场面。母亲，然后呢，他抱着他的小孩子，那个小孩子看起来应该是大概是，一两个月大而已，然后在急诊室里面在那边哭喊的，谁来救救我的小孩？谁来救救我的小孩？他把过程PO上网，半夜急诊室里传来女子哀嚎，怀里抱着婴儿瘫软着，救救我的孩子！我等了2个多小时，没有人帮我，救救我孩子！林先生不解，现场目测待诊人数不到20人，为何医护不见踪影？有网友看了也鼻酸，但不少人力挺医护，认为急诊看不到医护，表示正和死神拔河抢人。每个医护人员都苦撑在做，不该抱怨。防队19送来一位确诊的一个小朋友，不到1岁，呼吸窘迫，那可能需要插管，这是属于重症的个案，所以在我们急诊室现场在处理这个个案的时候，就花比较多的时间跟心力。原来当天医护全力治疗不到1岁的重症婴儿，才会让候诊者等了较长的时间。当下院方有跟轻症确诊者解释，虽然拖了点时间，但也都帮所有人看完整，希望大家共体时间，对抗疫情一起作战。记者黄明、郭旭辉、许琼文高雄报道。